接下来为大家来授记咱边嘅天意术士，很多黄昏时，你客家话黄昏时最临暗了哈，用方言写来念一段。黄昏时，夜深点起黑色的灯，黑色的光太寂寞，所以天神点起星星的灯，人们点起油灯和电灯。住在我胸里的小精灵也点起诗的摩灯。接下来就为列术士来做一张诵信。列术士纵向切机，表现出黄昏时临暗时的景象。咱边善用比论人也是同时也是神的术法，同临暗时的样貌，当上同嘅表现出来。开头第句讲出时间係啲黄昏嘅時節、臨暗嘅時節。稍後嘅第二句、第三句相通將夜比論啲夜神，點起暗夜嘅烏色嘅燈，烏色嘅夜，乜嘅就看唔到，因為看唔到嘅烏色，啲作者看來就係烏色嘅光，其實就係烏烏暗暗嘅大地，顯出規個環境情景嘅故事同節目。第四句，因為有烏烏暗暗嘅黃昏時節、臨暗時節，遇到燦放光明，喺天神嘅旨意之下，點起了天堂高神嘅光芒，來照亮烏烏暗暗嘅大地人間。前面四句就有了互相嘅對比，照樣嘅描寫。接下來，啲人間嘅人，因為屋下嘅烏烏暗暗，遇到有一些溫暖同光亮，就會點起油盞火同天火。過後，詩人將呢條時空嘅描寫聯想到自家詩人嘅身份，因為有所感受，有所向往，故所將自家嘅私心聯想化作一個一個詩嘅經歷，同自家致力從事新詩創作嘅願望連到胸下。啲黃昏暗夜低度化作詩嘅蒙燈，用詩來創造出奇幻嘅燈光，照亮人間大地嘅烏暗，未點起自家心肝度嘅明燈。